知不觉爱上了他，想方法去表达，勇气你在哪？那么多路人甲，阻挡不了我对你爱的想法。抛开那些最浪漫的话，我只想为你把所有冰冷融化。就这样一直走，我这一生中的每一个冬夏。不知不觉爱上了他，想方法去表达，勇气你在哪？那么多路人甲，阻挡不了我对你爱的想法。抛开那些最浪漫的话，我只想为你把所有冰冷融化。就这样一直走，我这一生中的每一个冬夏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下午的时候睡着了。你什么时候醒的？我是说，你听到了什么？什么都没听见。戒指我已经给你了，你拿到自己想要的东西，就不需要跟我那么多废话，只需要帮我除掉江浙浩就可以了。奇怪，最近贺怎么总是来这儿？这里是私人会所，外人不得入内。私人会所？我刚刚还看到有人进去了。他就是这里的主人，没有他的允许，任何人不得入内，请你离开。好吧。程美佑，
悠悠，这可能是最后一次跟你这样说话了。我希望等你醒来以后，会有无数种美好的人生。但无论哪种未来的可能里，都不要再有我了。消除我的罪孽吧。家里的意见呢，你不用管。诗雅觉得你好就行了。现在我对你也没什么意见了，不反对了。但是很多事情你自己心里要有数，要把握分寸。这是我现在给你的意见。好的，我会的，来琪姐。其实你今天过来找我，就是要跟我说陈教授的事情吗？是。我仔细想了想，怎么都觉得奇怪。NL 药业带着实验对象撤离的时候，陈教授只把诗雅一个人带走了。这件事情和最近诗雅总遇到麻烦，是不是有什么关系？我之前也一直在担心呢。但是陈敏科这个老狐狸，在监狱的时候我就要求探视，他不接受。前2天居然还出狱了。出狱？他怎么这么快就出狱了？所以啊，我更担心。本来想当面弄清楚，但是这2天有一个高级论文讨论会。哎，你不是见过他吗？等你有空的时候找他当面弄清楚吧。好，我抽空就去。行，那我把打听到的地址写给你。你喝茶。这次多亏了你，我才能放出来。要不这么说，您神通广大呢。我自己觉得不可思议的是，我都不知道您的身份，就被您救出来了。我的身份你没有必要知道，知道了对你来说也不见得是好事。人知道自己该知道的就好了，不是吗？好的，我明白了。我这次把你捞出来，是因为你对我还有价值。我想问你2个问题。您说，我一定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你之前负责的吸血鬼研究项目是怎么回事？你是？是的，我是吸血鬼。但是你不用害怕，我不是来找你麻烦的。只要你把你知道的事情全都说出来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是，这个项目是10年前 NL 药业总裁于泽发起的。他说他是人类和吸血鬼的混血，但是混血只能活很短的时间，所以他向我求助。可是后来这个实验遇到了瓶颈，因为哪怕吸血鬼比人类再强大，愈合能力再快，要想治愈它还远远不够。然后呢？后来我们知道了有一个名单，这上面记录着比普通吸血鬼更高级的吸血鬼的信息。在这些高级吸血鬼当中，有一个家族有着非常强大的基因，强大到
可以治愈你想象不到的疾病，甚至复活生命。我们好不容易才找到那个人，可就在这个时候，余泽发了疯，非要停掉这个项目。那个人的名字叫李诗雅，是吗？对，他身上不仅有高级吸血鬼的基因，还有他们家族遗传的治愈基因，这在一般吸血鬼的身上是根本不可能出现的。请在低声后留言。您好，陈教授，我是江志浩。您好像不在家，我找您有重要的事情。您看到以后，请回复我电话。本来想放你一条生路的，可现在没办法了，不好意思。我就是你所说的那种高阶吸血鬼，研究了吸血鬼这么多年，能够死在吸血鬼手里，一定很荣幸吧？再告诉你个秘密，高阶吸血鬼杀人是不会被人发现的，就不说一路走好了。像你这种乱人，我们地狱见。处理干净。您放心。今天拍摄结束了吗？对啊，今天状态好。你现在在忙吗？还好。那一会儿我们见面吧。想带你去一个地方。以前想要跟你亲近，所以就把拍摄之后的金鱼送给了你。没想到金鱼死掉了，你真的很伤心。那个场景，我现在还记得。是啊，那个时候，我也是第一次跟一个活的生物同处一室，来不及想怎么处理细菌，来不及想水里要不要放消毒剂，它就这样猝不及防的进入到我的生活当中。但是有可能是第一次遇到这样的情况，我不知道怎么去照顾它，后来就成那样了。志浩，你别太自责了。那个时候你的洁癖症还很严重，有些东西无法释怀，也是情有可原的。不想再接受了，看着一条生命从眼前消失掉，不想再有第二次了。是呀，不会再有第二次了，对吧？你要不要再买一条金鱼试试看？哎，算了，当我没说过吧。我知道，如果让你再接受一条金鱼，这也太残忍了。也不是你一定要接受一条金鱼就能走出来的。是呀，你先回你爸妈家住吧。啊？你不能因为我提出再买一条金鱼这种不合理的条件，你就要让我回家住吧？不是那件事情，是因为我现在有事情，必须要想清楚。我虽然能力有限，但是真的很想试雅你是安全的，所以你就先回家住吧，等我把这件事情查清楚了，你再回来。哦，那我送你回去。嗯，走。不用谢谢。不要影响我的工作。大叔，是我。
在这儿待了这么久，还从来没来过这儿。要不是我，你才看不见这么好看的风景呢。是谁让你发那个的？没事儿，他们不知道我是关系户，所以才让我来的。我很开心啊。你脸上受伤了？我知道。为什么认识你之后，感觉你每次都在受伤啊？你等一下。你自己撕吧。不要再做这种没有意义的事情。我不是你想象中那种人。这种小伤对我来说，我根本就不在意。我再告诉你最后一次，不要再来找我。我比你想象中的更加危险，甚至是那种会让你丢掉生命的危险。而且我也说过，如果不是因为你的名字，我根本就不会多看你一眼，我也不会对你有那么多的耐心，你懂吗？所以，不要再来找我，好好过你的生活。我不想再见到你，这次是认真的。那你之前说不想看见我，都是开玩笑的咯？总而言之，我就是不想再见到你，因为每一次我见到你，我都会回忆起我不想回忆的东西。每次见到你，都会让我觉得我很罪恶。所以，你心里那块石头搬不走，对吗？每次见到跟他同名同姓的我，你心里那块石头只会变得更重，是这个意思吗？是。那我现在改名还来得及吗？我可以叫小花、小猫、小狗，叫什么都可以的。我可以不叫程美游这个名字，这样可以吗？为什么这么傻？大叔，你有没有对我动心过啊？哪怕是1秒。没有。对不起，以前的日子给你添麻烦了。你还记得我之前说的吗？要勾引一个男人的话，就让他看着你的背影。所以现在我要走了，你好好的把我的背影看清楚。骗你的，开心过。已经确定了，月食在后天凌晨1点02分，其他已经准备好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一切按照计划，2天后进行祭祀。您确定不改变主意吗？就这儿，哎呦，怎么死的呀？你说说，说我们小区怎么他这会不会是从上面跳下来的？你是谁啊？这边现场，闲杂人等别来，不是你们玩的地方。我是来找陈敏科的。
你认识受害者？受害者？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人接听，请您稍。怎么回事啊？不是说好一起看电影吗？江志浩，再不接电话我就把你给吃了！喂，李诗雅小姐吗？我们是派出所。陈敏科的验尸报告出来了，是自然死亡。他的器官都很正常，也没有突发疾病，所以我们认定是自然死亡。喂，诗雅，你给我打了那么多电话，找我有什么事情吗？我没有什么事情的，没事的。有什么事情，回家再说吧。今天有点累了，明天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处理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好，现在再来一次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出了一点小状况，等等就回来。不好意思。你到底怎么回事？首长会没几天就开始了，你最近不是走神就是发呆。你这个状态不如不做了。好啊，那就不做了。你闹什么小孩子脾气？你说说看，彩排走神，私底下也不跟我说话，现在坐车也不跟我坐一辆了。你自己做的事你不清楚吗？我清楚还会问你吗？我一直以为你即使是个吸血鬼，即使你有时候调皮，但至少是个不坏的人，所以我一直让着你，随叫随到，说一不二。因为我一直把你当做朋友。现在不是吗？要杀掉江志浩的人不是你吗？那个电话所有内容我都听到了。你不是很了解我？我想要的东西，就一定要得到。怎么？害怕了？你不能这样，你这样就把自己给毁了，你知道吗？就算你不是亲手杀的人，就算你可以逃掉所有的制裁，但是你以后就毁了。你走到现在不容易，我们也不容易。我的事不需要你管。你说什么？一直以来都是我看错你了。下手这么狠，也不想想这偶像的脸。彩排完了，你怎么来了？还是因为陈教授的问题，我有一些疑惑，想了解一下。我没有什么可以跟你说的，
挨打了？关你什么事？像你这种性格，被打一下挺好的。像你这种性格，死在我手上，也是挺好的。可是，在死之前，我必须还是要弄清楚一些问题。为什么陈教授唯独带走了诗雅？吸血鬼这么多，高阶也是有数量的，为什么唯独带走诗雅？是因为他身上有什么跟别人不一样的特质吗？这个很关键，我必须要知道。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我跟你好像不是同一条战线的人。我想跟你站在同一条战线。虽然你这个人说话挺绝情的，还说什么以后不要见诗雅了，但是我知道你担心诗雅的安危，所以我想和你站在同一条战线上。看起来好像不太可能。你是电影里的男一号，伟大正义，然后得到一切，而我是那个明明什么都不比你差，但永远要做你陪衬的那一个。除了一个好字，除了博取一点廉价的好感，得到一句对不起或者谢谢，我完全没有兴趣，也不想跟你站在同一条战线上。器官年轻，也没有突发疾病的自然死亡，监控被抹掉，死亡时间4点10分，一定有什么被我遗漏的东西。推理故事就是三角形，时间、背景、手法，各种杂乱的线索汇聚到一起，最后汇集到三角形的顶端，得出真相。我想要一下这几位车主的联系方式。喂，你好，请问您是车牌号为25B17的季先生吗？你还挺厉害的，自己找到车主，还拿到了停车记录，自己看吧。
是吸血鬼。之前好几次差点跟他握手。他是吸血鬼，那么崔主编，他们世界里的那些阴暗还有诡异，你是永远不可能去想象的。他们之所以接纳女主，有可能是因为对女主有阴谋，而女主刚好是这个阴谋的牺牲品。你怎么来了？刚好路过，想上来看看你。哦，不邀请我进去吗？哦，请进。你喜欢吃什么？什么都可以，我不挑食。不过不用了。改天来我家，一起吃个饭。好啊。我最近呢正在看书，发现很多灵感，想赶快写完。有什么有趣的灵感吗？还真有。在大西洋的海上，有一群玩命的海盗。他们常年在海上奔波，已经疲惫了。直到有一天，他们发现了一片繁盛的大陆。这个大陆的治安特别好，烧杀抢掠是不可能的。所以有一些人索性就留了下来。但是就算留下来，也不可能成为里面的一份子。这个故事里面的海盗，他年轻气盛，还略有一些城府，一直想发现更大的宝藏。直到有一天，他发现了一颗价值连城的夜明珠。这颗珠子在一对夫妇的手里，于是他就接近这对夫妇。然后呢？然后有天晚上，这个海盗下定决心，打算去拿这颗珠子。他想支开这对夫妇，不过不凑巧，被女主人的妹妹看到了。于是这个海盗心存杀心，杀了这个妹妹，埋在了树的下面，决定再找机会。后来妻子出了远门，丈夫去修那个花园，无意间发现了这具尸体。在一声惊叹当中，他想通了一切。但这个时候，那个海盗就站在他的身后。挺不错的故事。然后呢？然后这个故事到这就卡住了。你觉得这个故事到底该怎么收尾？这个结局到底是什么样会比较合理呢？我觉得，按照这个故事的走向，海盗威胁丈夫，拿到了夜明珠，最后把丈夫杀了灭口，
又或者，丈夫就装作什么都不知道，主动把夜明珠交出来，留下一条性命，这样不是更好吗？这样是不是有些太残忍了？但这个世界本来就是这样，没有绝对的公正。在这个物竞天择的世界里，弱肉强食是不变的真理。你说的对，但是这个不是我想要的结局。没关系，这个故事是你写的，你想怎么样都可以。但是，生活是生活，故事是故事。先走了，记得来我家吃饭。不再多坐一会儿了？不了。能够和志同道合的人聊上几句话，我已经很开心了。再见。关上门的那一刻，我仿佛送走了生命最大的威胁，而我明白，那个危险可能威胁到的人不是我，而是诗雅。此时此刻，我面临着许多问题，而最大的问题在于，这是一个我很难抗衡的人。我到底可以做些什么呢？为了诗雅。